大家好，我是特洛伊·布莱克，今天我有一条来自上帝的预言想要和大家分享。今天我将要分享的是上帝在两天前向我展示的事情，这将在本周，也就是选举前的一周发生，之后的两周内也会发生。我感到这种印象是事情将在选举后的那两周内结束。同时，今天上帝还告诉我，他对你作为基督徒信徒的启示，即使你不是基督徒，这也适用。我相信上帝仍然可以对你的生活产生影响，并在你所在的地方帮助你。上帝向我展示的是，当我们作为基督徒试图从较小的启示中获得原本只应从最大的启示中得到的东西时，我们最终每天都需要新的启示来维持。因此，当我们试图从较小的启示中得到我们原本应该从最大的启示中得到的真理，关于他的儿子耶稣基督的真理时，我们最终就需要一种新鲜的启示，每天都需要新的启示来维持生活。但对此有解决办法，有解药，而我今天要和你们分享的就是这个解药。听着，这很重要，值得我们去寻找这个启示，值得我们把所有的希望放在它上面。一旦我们这样做，每一天都会变得更轻松，虽然不是完美的，也不是完全简单的，但会容易很多。因为我们能接收到上帝的真实能力，上帝的同在，上帝的声音，以及上帝为我们准备的祝福，这些都是为了让我们能够在丰盛中过基督徒的生活。耶稣说，我来了，是要让你们得生命，并且得更丰盛的生命。许多基督徒必须承认，如果我们真的和主坐下来交谈，我们必须承认，我今天并没有过丰盛的生活。我真的没有。但对此有答案。答案是，我们必须远离，将希望寄托在较小的启示上，我们必须将希望寄托在最大的启示上。因此，我感到主引导我提到这一点，这本书将深入探讨这个概念，而我今天所能讲的内容相对有限。如果你还没有查看评论，我鼓励你去看看。我真心感到主引导我说，这与特朗普有关，发生在10月29日。我要直接进入主题，分享主在下周和接下来的两周向我展示的内容。主在10月27日说，他在接下来的日子里需要比以往任何时候都更多的祷告，这是在说选举前的事情。我不知道主为什么这样说，我甚至不知道这意味着什么。但主给了他这样的印象，这预言是针对选举后的，意思是即使选举正在进行，也不要停止祷告。10月27日，主向我展示了这一点，这是我从上帝那里收到的一个意象，这是几天前上帝对我说的预言。我把这视为在哥林多前书第14章的指导下的预言，其中提到让一两位先知说话，这不仅仅是指教会中担任先知角色的人，而是可以是任何运用先知恩赐的基督徒，不仅仅是名下有先知头衔的人。你不需要有先知这个头衔才能说预言，也不需要有牧师这个头衔才能牧养他人。比如，一位单身母亲可以在没有牧师头衔的情况下牧养他的孩子。你可以在神赋予你的恩赐中运作，即使在未被认可的角色中也是可以的。我们不需要别人的认可，我们只需要圣灵的引导，去知道主啊，您呼召我做什么，您给了我哪些恩赐去运作，然后我们必须采取信心的一步，实际去做主呼召我们去做的事情。这是我看到的内容。这是一个预言，我在这里说，请你为此祷告，不要在没有从主那里得到确认之前就贸然行动。我鼓励每位基督徒对听到的每个预言都这样做。因为听着，我的朋友，仅仅因为有人被称为先知，或者他们有先知的恩赐，并不意味着他们是完美的。在教会中，我们想把人推向两个极端，要么说所有说预言的人都是假先知，要么说所有说预言的人每次都是完美的，他们从不出错，这并不是事实。这与新约中对先知恩赐的描述不符，我对此有很多教导，但今天不打算深入讲解。不过我之前已经多次讨论过这个话题，所以这就是我在10月27日看到的意象。我看到了一个穿着军装的年轻人，我不确定这个人是谁，但我得到的印象是他的军装像是上尉的制服。然后我听到了一场针对特朗普总统及其竞选活动的军事战争策略，这将在选举前的下周发生，之后也会有些许影响。
这是我听到的内容，我把这个提交给你们作为预言，请你们测试一下，请问圣灵是否在确认这个预言。如果可以的话，我也建议你们等会儿我会讲的教导去用神的话语来测试一下，看是否一致。我还想说，我对军事这个词的印象可能并不意味着真正的军队，而是某种军事化的行为，某种非常大胆的举动，可能会借助政府的一部分来实现，并不一定是技术上意义上的军队，但有军事化的行为。这是我得到的印象。然后我看到了《回到未来》电影中的布朗博士，这很有趣，演员是克里斯托弗·洛伊德，我不记得他的名字，但我看到了他坐在一张桌子旁，在一个小房子里玩扑克。这是主向我展示的画面，然后他说，主说，赌博，这与接下来几周在选举前后的事情有关。他说，用未来来赌博，利用过去作为杠杆，所以某人将会这样做，用未来来赌博，利用过去作为杠杆。接着我听到，他们将试图撤销已经做的事情，并在某种程度上推翻他的总统权力。主说在某种程度上，所以我不相信这将是一个翻天覆地的改变，不会是让一切都颠覆的那种情况。但有人会努力去做这件事情，从他们的角度来看，这是一次勇敢的努力。接着我听到，在选举夜之前的一周以及选举结束后的两周，将会有一个依赖于策略和重新发现已经被人们不当使用的事情的工作。我得出的印象是，这可能源于特朗普在任期间，甚至在此之前的一段时间。然后我听到这是选举欺诈这个短语，主说这是最严重的选举欺诈，我听到圣灵在说这是欺诈，这不公平，这是不公平的行为，我听到主现在在说这些。所以我鼓励你回去看看那段视频，就是那个关于飞蛾的预兆。如果你想看到上帝给我的预兆，我个人相信并根据我所听到的内容，特朗普是那只飞蛾，这是我个人的解释。但如果你想看看主对我说的关于所谓的飞蛾预言的内容，或者谁可能成为总统，或许你可以自己做出判断并进行解释，借助圣灵的帮助。我建议你去观看，看看主想向你展示什么，以及你是如何看待的。不过，我将把这个官方声明和陈述留给你们，因为主没有告诉我具体会发生什么，他只是给了我一些片段和线索。正如经文所说的，我们所预言的只是部分，我们所知道的也是部分。我认为有时候预言运动可能会因为连接圣灵没有连接的点而陷入麻烦，认为如果上帝说了这个，或者上帝向我展示了这个，那就意味着这就是我们出错的地方。我们应该能够说，这是我所看到的，这是我所听到的，现在你可以把它带到主面前祷告，我也会为此祷告，如果神给我们更多的洞察，那很好，但如果没有，我们就不会在主所说的之前贸然行动。这是我在10月29日听到的，主说，这几周之间存在某种联系。他在谈论我刚刚给的预言内容，以及特朗普未来几年的情况，以及将要发生在教会身上的事情，特别是针对基督徒的事情。今早我听到主说的内容是，我现在有两件事情要和你们分享。第一件事是，主一直在对我说关于最大的启示，如果我们明白这一点，它将彻底改变我们基督徒的生活方式。这将使我们从艰难的生活和苦难的生活中转变为丰盛的生活。这并不意味着我们不面临困难，但我们不再生活在艰难的境地中，这之间有很大的区别。我们从喜乐、自由和希望的地方出发，而不是绝望中，始终在努力到达我们认为应该去的地方，而是我们从本该去的地方开始，然后主会帮助我们应对我们所遇到的每一件事情。所以，这就是我想分享的第一件事情。第二件事情是，我在9月8日得到了来自上帝的一个话语，关于教会在历史上所处的时刻，关于上帝正在利用教会做的事情，以及这是直接对我们教会的呼召。我想读一下这个话语，这个话语很长，我将在几分钟内阅读完。我相信这是至关重要的，我相信它的重要性。但今早我听到主说，优先接收和重视最重要的启示，将会彻底改变你生活的方式和对待他人的方式。
主给了我强烈的印象，许多基督徒正在与一种自我中心的神学和以自我为先的思维做斗争。他们认为一切都是为了我，如果我满足了自己的需求，那么我就能帮助他人。然而，我们能接收到的最伟大的启示就是，因着耶稣为我们所做的一切，我的所有需求都已经得到满足。我不再需要努力去满足这些需求，这样一来，我们就能够从丰盛的地方和生命的源泉出发，而不是总是试图达到丰盛的境地。许多电视布道者通过让基督徒相信，如果你听他们的话，你就会变得富有而致富。我并不是在谴责所有的电视布道者，我相信有一些人以及许多人在传讲真正的福音，确实在带领人们归向主。安德鲁·沃克就是其中之一，圣灵多年来一直在强有力地使用他，确实还有许多人。但有些人利用了每一个人内心渴望达到丰盛生命的需求。他们说，如果你这样做，给我的事工捐款，做这个做那个，你就会得到丰盛的生活，而不是告诉我们真相。真相是，你在基督里已经拥有了丰盛的生命，你不需要付出任何东西去获得它，你已经拥有它。但为了开始活出这种生命，我们必须真正理解并接受这一点，我们必须将希望寄托在这个真理上，而不是寄托在其他东西上。许多人利用这一点来利用我们基督徒的善良，这不合适，也不好。我再次强调，我并不是在谴责所有的电视布道者，我相信上帝正在利用这个平台来传播福音，但有些人确实利用了这一点。那么，我所说的这个最大的启示是什么呢？这是一个区别，它与另一个启示不同，后者会在你和生活中不同意你的人之间引起动荡，而最大的启示将不仅仅是你生活中的生命之泉，它将永远带来丰盛，让你能够成为周围人的生命之泉。相反的，我们不会带来动荡，反而会问，主啊，你向我展示了这个事情或这个人，为什么这总是让我与我的朋友或家人之间产生动荡？我们会想，为什么总是如此？相反，我们能够走进一个充满丰盛生命的空间，把这种生命传递给别人，观察圣灵在他们的生活中运行，看到上帝的恩典也降临在他们身上。我们能够这样活出生命，而不会引发动荡。真正的启示，最大的启示确实带有分界线。耶稣曾说，我来是带着刀剑的，人们会因此而分裂。但这仅仅是在我们以真理和爱说出后，他们选择拒绝耶稣作为他们的主和救主时才会发生。但当涉及到一个信徒与另一个信徒之间时，当我们以爱说出真理时，永远会带来生命。现在，有人可能处在冒犯的状态，他们可能需要主的帮助，但这并不是我们的责任。我们不需要把他们从一点带到 B 点。如果在那一刻，上帝给我们的唯一任务是鼓励他们，我们就可以去鼓励他们，然后离开。而他们今天能够品尝到丰盛的生命，分享那份喜悦，分享那份启示，即使他们还没有完全意识到这一点。当你以上帝的爱出现时，人们无法抗拒地回头看看，心想，这个人怎么了？他们会想，他们得到了什么？我也想要一些。当你明白这一点时，会有其他基督徒在寻找耶稣所应许的丰盛生命。他们会问，你怎么了？为什么你的生活这么好？你可以说，嘿，我并没有拥有你没有的东西。但我现在处于一个地方，我把希望寄托在真正重要的事物上。你甚至不需要那样说，你可以简单的说，让我告诉你耶稣是多么美好，让我告诉你他所做的。你可以成为一个媒介，提醒身体他生命的源泉。朋友，在我们去提醒别人之前，我们必须先提醒自己的心。我们要像大卫一样，对自己的心说，我为什么如此忧愁，我的灵魂啊。我们要忘记他的恩惠，重新把希望放在主的身上，看看他为你所做的一切。认识上帝的第一个和最大的益处，就是与他同在，亲近他，靠近他，拥有一个朋友，一个供应者，一个帮助者，一个顾问，一个永远不会离开你的人。因此，我们最大的需求就是与他人的关系，与他人建立伴侣关系是需要他人的爱，而不仅仅是自我的爱。如果你只是一个人待在房间里，试图做自助，你永远不会感到满足。我们是注定要与他人建立关系的，最大的关系就是我们与创造主之间的关系。
当我们与他建立这样的关系，并通过圣灵的力量感受到上帝的临近时，那个需求就会不断得到满足。我们确实仍然需要与其他信徒的联系，但圣灵会在正确的时间引导我们进入合适的联系，这些联系不会伤害我们，而是帮助我们并帮助他人。作为基督徒，你被带入了上帝的宝座之室，进入了上帝的荣耀，你永远不需要离开，你永远不需要被驱逐，因为你是儿子和女儿，这就是圣经对你的称呼。你知道，作为上帝的儿女，你拥有与耶稣一样的所有权利。最大的启示就是耶稣为我们所做的，他使我们与上帝和好，把我们带进上帝，我们永远不必再分离。因此，我们不需要去找电视布道者来获取我们今天的希望，我们不需要去找先知来获取我们今天的希望，我们不需要去找任何人。我们不需要去看看股市的情况来获取我们今天的希望，也不需要去查收我们的电子邮件或短信或者 Instagram 私信，看看那个人是否回复我，他们是否关心我。我们可以醒来，活在上帝的同在中，拥有这种持续的希望和生命之源。耶稣这样描述过，他说，圣灵将会成为一口生命的井，从你里面涌出。这将会有丰盛的生命从你内心涌出，就像源源不断的活水。因此，这就是为什么像《隐藏之地》这样的书中，科里·滕布姆在纳粹集中营中依然能散发出生命。他没有其他的，他没有其他的东西，但生命却从他那里流淌出来。当你阅读这样的故事时，你会想，你从哪里得到的？你是怎么坚持下来的？答案是，他拥有无尽的生命源泉，圣灵与他同在，这一切都源于他知道耶稣为他所做的。这就是我们所得到的生命。这是一个极端的例子，但有时候看极端的例子也是可以的。我们可以说，如果上帝的生命之境是如此美好，如此深刻，那么今天对我来说也绝对足够。我们中的许多人正在挣扎于我优先的神学。如果我能优先满足自己的需求，那我就能帮助他人，履行上帝对我生命的呼召。但上帝希望用一种他优先的神学来取代这一点。他为我们所做的一切已经完全填满了我们。保罗说，我们已经被完全填满，我们已经拥有了超出我们所需的东西，现在我可以从丰盛中施予。如果我们没有接受丰盛的生命，没能住在耶稣里，耶稣说过要常在我里面，因为离了我，你们什么也做不成。如果我们没有那样住在他里面，我们就会感到无能为力，因为我们会觉得自己是一个没有果实可供的藤蔓。但一旦我们开始住在他里面，我们就有足够的去给予。这是希伯来书一章，看看这是最大的启示。希伯来书一比一说，上帝在很久以前借着众先知多次多方地向祖宗说话，在这末世却借着他儿子向我们说话，他所指的是什么？他在说，所有这些启示都是指向耶稣。但现在他在这里，他说，所有这些启示都已成就。现在在新约教会和新约之下，预言的恩赐仍然在运作吗？绝对是的。但预言的恩赐在某种程度上总是指向耶稣，在耶稣来到之前，而现在他总是指向他。如果他指向别的地方，那就是我们没有活在丰盛生命中的原因之一，因为我们用较小的启示替代了最大的启示。上帝是否想和我们谈论其他事情？当然可以，但我们不能在这些事情中找到丰盛的生命，尽管我们可以将其纳入我们的生活。我们能够实施它，没问题，上帝可以教导我们。有时这些事情是好的，有时只是分散注意力，有时我们对某些次要问题的看法会成为分心，因为我们将其优先于最重要的事情。但经上说，在这末世，他借着他的儿子向我们说话，他指定他为万物的继承者。因此，耶稣是万物的继承者，但你知道吗？经上说，我们作为圣徒也分享他的产业。通过他，神也创造了这个世界，他是神荣耀的光辉，是他本性的确切代表。耶稣向我们展示了上帝的样子，他是神荣耀的光辉。如果你今天能领受这个启示，神的荣耀将能够在你生活中发光。现在，有些荣耀是可触知的，有些是预见，但是我们并不是为了这些预见而活，我们是因为耶稣所做的而活。我们并不是为了预见而活，而是因为耶稣所做的而活。
但是如果我们因为耶稣所做的而活，猜猜看，遇见终究会发生，因为当你亲近神时，神也会亲近你。当你明白耶稣在十字架上为你所完成的一切时，你会忍不住不断亲近神，因为他是如此美好。神的话语将基督的爱形容为超越知识的爱。这就像一旦你开始领悟耶稣对你的爱有多深，以及神在十字架上向你展示了那种爱时，你会发现自己每天醒来时心里想，哇，基督的爱比我之前想的要好得多。因为这种超越知识的爱意味着我们将不断揭示基督的爱和他为我们所做的一切，以及他在神的家庭中赋予我们的地位。因此，我们将体验到他的荣耀，而这不仅仅是思想的改变或心灵的改变，而是一种预见。经上说，他用他能力的话语托住万物，这是耶稣，他用能力的话语托住万物。当他为我们的罪做了洁净的祭后，就坐在至高者的右边，成为比天使更好的，甚至继承了更美的名。所以，耶稣在十字架上为你我所有的罪付上了代价。正因为如此，我们通过他始终可以自信地接近上帝。自信地接近，那些日子我状态不好怎么办？我违背神的时候怎么办？经上说，耶稣为我们的罪做了洁净的祭。希伯来书接着说，他为所有的罪一次性付了代价。耶稣一次性为所有的罪付了代价。现在唯一将我们与上帝分开的是我们不愿意相信他已经将我们拉近，与我们和好。我们的不愿意相信是耶稣已经足够了。是的，魔鬼想要利用这个问题，因为一旦我们开始怀疑，他就想要撒下疑虑，他想要让我们陷入罪的循环中，像约拿一样逃避神的同在。魔鬼想要让我们这些得救的基督徒仍然在通往天堂的路上，但他想通过在我们身上施加羞愧和怀疑来让我们停留在这个循环中，让我们不去关注耶稣所完全成就的事情。因为他知道，如果我们开始关注这些事情，即使我们犯了错误，我们也不会逃避，因为我们会说，主啊，现在我更深地理解我有多么迫切需要你的恩典，但我现在对他的感激远比当时要多，因为我现在意识到，我仍然相信你的恩典是完全足够的，正如保罗所说的那样，它是足够的。这并不会让我们自高自大，而是让我们谦卑下来，让我们不会高估自己，而是让我们对他有更高的看法。这使得赞美从我们的嘴唇中流出，我们会说，耶稣，你配得赞美，你是如此良善，如此圣洁，而我看到我带到你面前的缺乏圣洁，但你的圣洁让我想要每天赞美你。看这个，他坐在至高者的右边，成为比天使更好的。教会的问题在于，我们得到了较小的启示，比如我们经历了天使的显现，顺便说一句，我也经历过，但随后我们开始谈论天使，而不是耶稣。我们开始谈论那些经历，而不是他通过他的死与复活赐给我们的生命，或者我们开始告诉人们，嘿，如果你想在生活中体验神的荣耀，你必须经历我所经历的事情，而不是指向源头。不是的，经历只是涌现出来的，它是一种丰盈，是相信耶稣为我所做的事情的溢出。因此，我们应该引导人们每天相信耶稣为你所做的一切，而不是努力去赢得与神的关系，而是努力去相信，努力去安息，努力进入他的安息，正如经上所说的。听着，没有让这变得个人化，你是做不到的。你不能不停止一切，安静所有其他的声音和噪音，拔掉耳机，腾出时间进入密室，无论是在壁橱、你的房间还是车里都无所谓。坐在那里说，神啊，今天你帮助我，让我专注于耶稣，我来到你面前，向你奉献我自己，我展示我的心给你，我让你进来，圣灵啊，你进来改变我，就像大卫所说的，探查我，看看我里面是否有任何邪恶的道路，这是完全向主释放和完全顺服的表现。圣灵啊，我希望再次拥有对耶稣纯洁和简单的忠诚。如果我让其他东西妨碍了我，我把它们交给你。如果我把希望放在其他任何东西上，我今天就要推倒那些偶像，推倒那些高塔。我们许多人没有意识到，我们就像，你是否见过洞穴，里面有钟乳石挂在天花板上，石笋从地面长出来。他们为人们铺设了一条容易的路径，让人们可以穿过这个洞穴，配有栏杆等，这样你就不会跌下边缘。但最初必须穿过那个洞穴的人们不得不爬过，对吧？
他们不得不爬过一些地方，爬过一些东西，他们必须小心，以免摔倒，被那些锋利的岩石、钟乳石和石笋刺到。这正是我们现在面临的情况，我们允许这些东西滋生，他们阻碍了耶稣为我们预备的道路，妨碍了丰盛的生命。我们在想，为什么这么困难？为什么这里面感觉这么黑暗？但当人们走进洞穴时，他们会点亮那些地方，你可以看到有人来过的证据，以及有人修整了这条路径。你知道，这就像当我们将目光放在耶稣身上时，他就成为了我们的导游，就像我们在走一条丰盛的生命之路。你知道的，一切都变得明亮了，我们知道该往哪里走，不该往哪里走。他为我们开辟了道路，正如经上所说，你的话是我脚前的灯，是我路上的光。他为我们开辟了一条道路，但我们越是让其他东西占据我们的希望，就像是我们走上了一条他并没有要求我们走的路，上面满是锋利的东西，我们在想那些东西是什么。我们需要让圣灵进来，把这些东西清理出去，这样我们就能再次走上一条道路。朋友们，这是最难做的事情之一，因为当我们将希望从耶稣身上移开，把它放在一个好事上，一个神的事上，但就是不是最好，不是正确的事情，因为我们从神那里得到了另一个启示，放手这些事情可能是最难的事情之一，允许圣灵去改变，因为我们为此找借口，我们说这是对的，并不断为此辩护，我们试图将其推给其他人，因为最终它并不能真正满足我们。真正满足我们的只有一件事，那就是耶稣基督和他在十字架上成就的启示，这就是唯一的事情。看看这个，这真是令人惊奇。作为基督徒，我们不必为实现我们在这一生中的梦想而挣扎，因为我们已经得到了一个遗产，这个遗产储存在天上。它储存在天上，我们不必在天堂之外去实现我们的梦想，我们可以把那些梦想放在一旁，必要时我们可以把它们扔进垃圾桶。无论我们需要做什么，我们可以说，神啊，我相信你，任何来自你的梦想都是重要的，我会追求你的计划，你对我生命的旨意，而这就是将要发生的事情，因为我把所有的希望都放在你所计划的事情上，放在你正在做的事情上，我会放下其余的一切。看看这个，彼得前书1:3-6说，愿颂赞归于我们主耶稣基督的父神，他按照自己丰富的怜悯，使我们借着耶稣基督从死里复活，得以重生，得到活泼的盼望。所以因为耶稣死而复活，我们已经重生，得到了活泼的盼望。如果我们没有每天参与这个活泼的盼望，我们起床时并没有感觉到我的生活充满希望，这并不意味着生活是完美的，也不意味着你不面临悲剧。我和我的家人现在正经历一个悲惨的时刻，我每天都必须提醒自己这一点，我必须让圣灵每天提醒我，因为如果我不这样做，我可能会跌入抑郁、恐惧、焦虑等状态。这条路比正常情况下更艰难。听着，我们都经历过轻松和困难的时刻，很多人现在正经历一个困难的时刻，但在这种时候，最重要的是说，圣灵，帮助我把目光重新放在耶稣身上，而不是这些事情上，不是这些事情的转变，不是这些人做正确的事情，选择做对的事情，因为他们可能会这样做，但帮助我把希望放在耶稣已经做的事情上，因为这就是活泼的盼望。在这里，彼得前书1:3-6说，我们得以获得那不可朽坏的产业，所以当我们相信耶稣时，我们得到了这个不可朽坏的产业，它永远不会消失。接着说，这产业是无瑕疵的，不会消退的，为你们在天上保留，所以上帝在你心中储存了所有神所赐的梦想的实现。我们会在这里和现在看到一些实现吗？是的，绝对可以，但即使我们在这里和现在没有看到任何东西，它都在那里。我们不必从我必须现在获得丰盛的生命的位置来生活，我们已经拥有它。我们首先需要意识到的是，它在天上为我永远储存着，我将永远接受这一切。然后他说，这产业是由神的能力通过信心保守的，准备在末世显现的救恩。当我们在信心中行走时，我们说，嘿，我在基督里拥有丰盛的生命，我在他那里拥有永恒的生命。魔鬼，你到底要从我这里夺走什么？你知道的，你无法对我做任何事情，因为我的希望就在这里。
看接下来会发生什么。在这其中，你们大大欢喜，虽然现在短暂的受到各种试炼所困扰，所以我们说，我失去了这个东西，那没关系，我的希望不在那个东西上，我仍然会大大欢喜，因为我拥有永恒的产业。接下来看看这节经文，我会回到这一点，但接下来是要说的事情。今天会好起来的。好吧，我不必为实现我的尘世梦想而挣扎，因为我拥有这个永恒的产业，它储存在天上。但同时，今天无论多么艰难都会好起来，因为耶稣已经为我做了这些。看看这节经文，罗马书8:32说，那不吝惜自己的儿子，反而为我们众人舍了的，岂不也把万物和他一同白白赐给我们吗？看这里，谈到的父亲比任何人都更爱耶稣。他说，那不吝惜自己的儿子，但为了我们所有人把他交出来，岂不也会和他一起把所有的东西白白赐给我们吗？看看这一点，一旦我们开始意识到，哇，神，你真是够好，竟然让耶稣来为我们死，派他来，而耶稣也愿意这样做，因为你爱我们，爱父，而且你没有吝惜自己的儿子，正如经上所说，岂不也会和他一起把所有的东西白白赐给我们吗？所以我们可以说，神，我知道你今天会为我成就，因为你在十字架上所展示的爱，这是经文，罗马书8:32。即使当我们觉得不够的时候，即使我们说我觉得不够，我们也知道在他里面我们拥有的远超过这些。看看以弗所书1:3，愿颂赞归于我们主耶稣基督的父神，他在天上基督里已经赐给我们每一种属灵的祝福。我们已经在基督里得到了每一种属灵的祝福，所以当愤怒开始上升时，我们说，好吧，我手中有的就是这些。我们开始对神发怒，我们可以提醒自己，不，等一下，我已经在基督里拥有每一种属灵的祝福，而且经文说我们与他坐在天上地方，这一切都是出于恩典和信心。这是以弗所书2。一旦我们开始重新相信神，这是真的，他会改变我们的视角，改变我们的心态，我们不再对神生气，不再疑惑，也不再努力去追求那些我们认为神让我们失望的东西。我们开始意识到神没有让我失望，他也不会让我失望。即使我不得不像亚伯拉罕一样，凭信心起来，走出这个地方，去一个我不知道在哪里的地方，或者何时能到达那里，即使我必须这样做，即使这是主要我去做的，神会在适当的时间和适当的方式提供。这里有个好消息是，耶稣说他去预备一个地方给我们，所以他总是把最好的放在心上。他没有浪费这段时间，他在为你准备一个地方。然后他说，我会再来。约翰福音14:3说，我去为你们预备地方，我若去为你们预备地方，就必再来接你们到我那里去，使我在哪里，你们也在哪里。他在说什么？他在说家。他在说，作为人类，我们永无止境的需求，感到被需要，被接受，觉得有一个人不会让我们失望。耶稣今天在说，我为你准备了这样一个地方，我已经走开去为你预备一个地方，我会回来接你，把你带到我身边，这样我们就能永远在一起。这就是我现在听到主在说的，我听到主说，这就是我为我的朋友所做的。如果这是我对朋友的永恒对待，主在说，你可以期待我现在以这样的方式对待你。我听到主说，我关心那些小需求，我绝对关心，但主在说，我看到了更大的视角，我看到了更大的图景，我在努力让我的教会，我的身体重新聚焦和重置，把最重要的事情放在最重要的位置。当这种情况开始发生，丰盛的生命不断从教会流出时，教会试图解决的许多其他问题将会消失，他们将不再是问题，因为我的荣耀将再次在我的子民中间。当我的荣耀存在时，很多人试图独自解决的问题会自动得到解决，而他们无法做到。你知道，当布朗斯维尔复兴发生时，有人讲述了在停车场里感受到神的同在，在他们甚至没进入聚会之前就得救的故事。在那些时刻，神的荣耀取代了对热情款待团队、门口咖啡、有人握手、有人向你传福音的需求。我的意思是，真的，神的同在在停车场里，而不是说这些事情不好，这些事情是好的。我相信，作为教会，我们应该专注于让人们进来并热情接待，这是属灵的恩赐，我们需要用言语传递福音，对吧？
饭同时，当神的同在来临时，神的荣耀从我们的生命和教会中溢出，作为一群人时，神会在我们中间做比我们单独能做到的更多的事情。这太神奇了。接下来是彼得前书第一章，这段经文的其余部分，这是第八至十一节。虽然你们未曾见他，仍然爱他，虽然现在看不见他，但因信他而欢喜，且满有荣耀的喜乐。但是信靠他的人必大大欢喜，充满不可言喻的荣耀喜乐。当神的荣耀降临时，他取代了我们对许多其他事物的需求，满足了我们甚至不知道的需求，帮助我们开始看清楚。我曾经认为，那个上瘾并不是真正对某样东西的上瘾，而是我试图去满足本应由神来满足的需求，这就是为什么我会对此产生依赖。但当他的荣耀降临时，他满足了那个需求，我不再需要那些东西了。对我们中的一些人来说，我们追求事业多年、数十年，内心深处我们知道圣灵早在多年前就告诉我们，这根本不是他想让我们走的路，但我们仍然坚持，仍然坚持，是金钱驱动着我们。而当神的荣耀降临时，一切都被改变了。我们意识到我不需要那个，我不需要那个，为什么我还在朝那个方向前进？这对我和我的家庭没有任何好处。我曾以为我需要那些东西，但我现在知道我不需要。真正让我热爱的事情是神让我去做的事情，而我从年轻时就知道这一点，但我因为追求那些只有神的荣耀才能满足的东西而偏离了方向。这就是为什么我们看到人们进入神的同在中做出激进的决定，放弃一切。有些人甚至说，这是我的所有积蓄，他们把它献给宣教工作，或者用它来支持他们余生成为传教士。神自己每一次都满足我们心中最深的需求，当我们来到他面前，允许他的同在浸润我们的生活时。听着，我的朋友，你能够接触到他的同在，仅仅因为耶稣为你所做的，我也能够接触到他的同在，仅仅因为耶稣为我所做，除此之外没有其他原因。嘿，小伙伴，朱利安来看看我在干什么。嗨，伙计，你好吗？而且这种接触是持续的，主不会记仇，也不会生气。看看这节经文，你们所信之人的信心的结果，就是你们灵魂的救恩。为了这个救恩，那些曾预言将要来临的恩典的先知进行了仔细的查探和探究，寻求知道基督的灵在他们里面指示的是什么人或什么时间，预言基督的苦难和随后要显现的荣耀。显明给他们的是，他们不是在为自己服务，而是在为你们服务。意思是，即使是旧约的先知们，他们的预言在耶稣之前指向耶稣，而耶稣之后的预言又指向耶稣，甚至旧约的先知们知道有东西要来，他们知道弥赛亚正在路上，他们知道神正在发送救恩来拯救他的人民，但他们不知道具体是什么时候，他们并不确切清楚，缺少拼图的部分，但他们分享的主告诉他们分享的内容。为什么？因为他们不是在为自己服务，而是尝到了神的荣耀和善良，尽管他们无法完全理解，因为他们还没有看到耶稣所做的，但他们知道这很好，他们相信神。这就是为什么亚伯拉罕在耶稣死之前得救，因为他相信神，并尝到了神的善良。他说，我会把所有的希望寄托在这上面，我会把所有的信任放在这上面。而旧约中所有其他先知的情况也是如此，所有其他人都是一样的。儿子，过来，我不想让你摔倒。这就是为什么你会看到以赛亚说，我乃是嘴唇不洁的人，天使飞过来，用火钳取了祭坛上的炭，飞来触摸以赛亚的嘴唇，洁净了他的嘴唇。你知道，他说，你将要成为我的见证，主宣告道。神通过以赛亚对他的所有百姓说话。怎么可能在旧约中神这样做呢？尽管以赛亚知道他没有完美的遵守律法，他说，我乃是嘴唇不洁的人，他知道自己搞砸了，但神仍然选择了他作为先知，为什么呢？因为耶稣将要做的事情，以赛亚在当时并没有完全理解，但他预言了弥赛亚的到来，以及他将如何拯救他的人民脱离罪恶。听着，我的朋友，我们现在已经看到了，我们已经看到启示成就的过程，我们明白耶稣所做的一切。如果我们不利用这个最大的启示，那我们就错过了他为我们预备的一些丰盛生命。
你不再是嘴唇不洁的人了，而是现在的清洁之人。你不再是被拒绝的人了，而是被基督耶稣完全接纳的人。你不再是缺乏的人了，你在他里面拥有丰盛。即使你现在似乎没有你所需的物质，你在他里面拥有你所需的一切，他会满足这些需求。当我们从耶稣已经为我做了一切的坚实基础出发时，信靠神的其余部分就容易得多。耶稣是这样说的，你们要先求他的国和他的义，这些东西都要加给你们。听着，我的朋友，耶稣在谈论其他所有事情时，其实是附带提及的。他说，这只是附带的，当然神会做的，当然他会的，但是看看最重要的事情，看看耶稣为你所做的一切，让他彻底改变你的生活，让他颠覆一切，让你不再在意别人说什么，不再在意你要失去什么。就像保罗所说的，我活着的不再是我，乃是基督在我里面活着，我每天要背起我的十字架跟随他。失去什么都无所谓，因为这根本不算真正的失去，最终这是一个净正收益，和耶稣在一起总是如此。这是主在9月8日对我说的话，我将以此结束，我要读一读。这是神对我说的话，内容相对较长，但这是教会在历史和科技时代所处的位置，同时也是神对我们的呼吁。我知道这是出于爱的呼唤，包裹在他的恩典中。我的意象中，我看到了一条山路，尽头有一个大门。这里是隐喻，宝贝，不要按那些按钮，因为你会干扰直播的。好，我看到了一条山路，路的尽头有一个大门，山路的两侧有山峦，路在这些山之间向上延伸，经过这个大门。然后我看到一个挖掘机，在这个大门之前，路的旁边，山中有一片田地。这个大机器正在平整道路，修整景观。然后我听到主说，这就是我的教会现在所处的地方，在这个世界上孤独的地方，他正试图进入一个荒野之地，能够为自己建立新的生活，远离世俗的忧虑，虽然被推离某些领域，但同时他也正走向历史的交汇点，世界上的人民必须在这两座山之间经过，看到教会在孤独和隔离中工作的情景。他谈论的是教会正在开采的土地，人们在生活中到达的孤独和隔离的地方。接着他说，教会所在的山道是一个人来人往的地方，虽然每个人的经历并不常见，但每个人一生中必须至少经过一次这条路，从一个地方到达另一个地方。然后主说，我说的是孤独、隔离和绝望的地方，孩子，不要这样做，请你不要关掉它，别这样，宝贝，你要把所有电脑都关掉了。然后他说，这是你们生活的社会中的一种新的状态，谈到我们现在所处的科技时代以及互联网的崛起。孩子，不要按那个按钮。然后他说，每个人都经历过这一点，因为科技时代和对财富的渴望，人们被自私的欲望所吸引，与理智相抗争。然后我听到主说，但在他们需要和孤独的时刻，教会会在那里支持他们，成为一个必要的驿站，帮助他们继续前行。接着他说，要为迷失、破碎、挣扎和绝望的人们提供帮助，这样才能吸引人们，带他们进入一个可以找到生命的地方。人们一旦意识到你所拥有的，就会在路上停下来帮助你，他们会放弃一切去服侍在荒野中遇见他们的那位。然后他说，我的教会是世界的希望，因为通过他，耶稣基督的光辉照耀得最为明亮。接着我听到主说，你为一个人所做的事情可能改变整个社会的轨迹，改变整整一代人。当你为我服务时，这一切都不是浪费的。主说，当你通过服务他们来服务我时，我就可以利用这一点产生丰硕的果实。然后我听到主说，拯救有需要的人，拯救那些挣扎的人，为我去做，我的恩典会与你同在，帮助你去做。这是我从主那里听到的。所以我鼓励你们为这个信息祈祷，思考一切。我非常爱你们，下次见。总结预言内容，他分享了来自神的预言，涉及到即将到来的选举及其后的两周，强调需要更多的祈祷和灵性的准备。选举欺诈， Troy 提到他感受到的印象是与选举相关的欺诈行为，特别是提到某些活动可能在特朗普任期内发生。信仰与生活，他强调基督徒应活在丰盛的生命中，依靠上帝的恩典和祝福，而不是生活在焦虑和匮乏中。
永恒的盼望。他鼓励信徒要将目光放在耶稣身上，信任上帝的计划，经历神的荣耀，这将为他们的生活带来喜乐与希望。